第783章，又一次打脸。叶希文的话可谓是刻薄恶毒，顿时数十个白羊门的代表全部都对叶希文怒目相视。这个时候叶希文打了这个年轻人一巴掌，在他们看来绝对不仅仅是和那个年轻人有过节，而是在抽他们白羊门的脸。叶希文毫不在意，是的，就是抽你们白羊门的脸，怎么了？这个年轻人在这种时候，在这种场合，说出这样的话，要么就是有人在背后指使，要么就真如叶希文所说，是有爹生没娘教，在这种场合大放厥词。如果是有人指使的话，那就是说明这是对真武学府的挑衅，当场来抽真武学府的脸面的无上府主，对于真武学府来说意味着什么，没有人不知道。在这更新换代的时候说出这样的话，就是要公然抽无上府主的脸，那也就是要抽真武学府的脸。这样的话几乎就是要和真武学府全面开战了，一旦动手，这些白羊门的高手全军覆没是肯定的。别管之后白羊门会不会为了他们报仇，他们都死定了。如果不是的话，那么也就仅仅是叶希文和他两个人之间的矛盾。叶希文脸上带着几分鄙视，有些事情大师兄黄无极不方便去做，但是他可以，他什么都不在乎，都到了这个时候了，还维持个什么和谐的景象？莫非是你们指使的不成？叶希文无视掉孙红化那排山倒海一般的气息，一般人绝对无法在超脱境的高手之下撑住，但是叶希文却能凭借着天元境的厉害，完全无视了孙红化的气势。孙红化脸色铁青，暗自恼怒，但是在这个时候当然不能承认是自己指使的，不然就真的无法收拾。当然不是，孙红化在牙缝中挤出这四个字，在无法直接动手的情况下动用气势将叶希文击垮是最简单的方法，如果能让叶希文出丑的话，也算是扳回一城了。谁知道叶希文根本不为所动，仿佛他的气势根本就是空气一般，让他完全奈何不得。既然不是，那就好，你也知道这是我师兄的登位大典，大家都有些紧张，万一起了什么流血冲突就不好了。叶希文咧嘴笑笑，仿佛得胜的小人一般，顿时将孙红化给气得七窍生烟，这是被叶希文给活生生给气得的。不过我觉得你们白羊门还是要好好管教一下门下弟子，尽是这样的货色，只会给你们白羊门抹黑，不是吗？我们真武学府的不是，也不是一个连我一巴掌都挨不住的家伙有资格评判的，懂？听到叶希文这么一说，顿时许多人都注意到了一点，那个年轻人居然也是一个半步超脱境的高手，居然被叶希文一巴掌抽碎了牙齿，头骨都抽裂了。这叶希文到底是什么样的实力，简直强得离谱，让人难以置信，许多人都有这样的感觉。再加上他完全不在乎孙红化的气势的影响，莫非他已经跨入而来超脱境了吗？许多真武学府的弟子都是这么想的，如果是别人的话，他们根本不会相信，但是如果是叶希文，那就不好说了。叶希文在真武学府就是一个传说，在短短百年的时间里就一路冲到了半步超脱境的实力，一身实力根本就是深不可测，每次有人以为摸准了他的实力的时候，
他都会爆发出更强的战斗力，每一次都让人有所惊喜，根本就没有办法真正摸清楚他实力的底线。现在又过了30年，要说他已经跨入了超脱境，也并非没有可能的，许多人都这样坚信着。孙红化的肺都快要气炸了，直气得三尸神暴跳，但是却拿叶希文没有办法。这个时候叶希文就是吃准了他不敢动手，这可是真武学府最核心的地方，他们敢动手就是死无葬身之地。明明心里快要气炸了，但是面上却不得不挤出几分难看的笑容，多谢关心，不过我们白阳门的弟子自有我白阳门来管教，我就是怕你们管教不好，门规太松。叶希文嘴角闪过一丝笑容，但是却只有自己知道。这个时候真武学府面对任何挑衅都必须强硬面对，狮子老虎未必会吃狼，但是如果这头狼表现出身受重伤的样子，恐怕他们就会一拥而上将这头狼给肢解了。说着叶希文的目光又瞥了一眼其他域外的霸主势力之中，也颇有几个趾高气昂的年轻人，只是轻笑着说道，就是希望这样的事情不要再发生，不然在这大典之上大家的脸都不好看。其他的域外势力也都感觉到自己的脸上根本就是火辣辣的疼，叶希文这一巴掌也是抽到了他们的身上，之前他们都是有默契，等这个年轻人闹腾起来，他们纷纷附和，形成大事，打真武学府的脸，让真武学府下不来台。但是还没有开始实施这个计划，就发现被叶希文给反过来抽了一个大巴掌，抽得他们火辣辣的疼，这个时候真是羞恼交加。哼，小小的一个半步超脱境竟然敢在我们面前放肆，真是活腻歪了吗？这个时候又是一尊超脱境的高手发话了，却是又一个域外霸主，飞行门的超脱境的高手，乃是飞行门之中的一个长老，你们真武学府真是太放肆了，莫非没落久了连基本礼仪都不懂了吗？没错，你们真武学府真是胆大包天，竟然放纵弟子对我们进行侮辱，是想招致两派大战吗？没错，必须让这个小子跪下来道歉，不然难消我等心头之恨。顿时诸多域外豪门的高手纷纷出言附和道，一时间气势大涨，他们原本高手就不少，各自的领队也都是超脱境的高手，如果不是因为这是在真武学府之中，也不知道真武学府到底是准备了什么样的后手的话，他们早就抱起发难了。原本他们被叶希文的一番话竟然给镇住了，醒悟过来之后顿时是怒火交加，这个时候见有人出头便纷纷附和说道，虽然他们在真武界之中也都是各自的竞争对手，但是在对付真武学府为代表的本土势力的这点上倒是出乎意料的非常的团结。飞行门长老冷笑着走了出来说道，我今天就要让你明白亵渎超脱境是何等的罪孽，今天你若不跪下来磕头，老夫就打断你的腿。让你跪下，飞行门长老的气势暴涨，每前进一步都强大一分，宛如是在爬台阶一般，非常的恐怖，但是却无法压垮叶希文。他每增加一分气势，叶希文身上血红色的气息就增强一分，像是针锋相对一般，
针对飞行门的长老。两股磅礴的气息在空中猛然相撞，似乎要撕裂长空一般，一路延伸进了虚空之中。如果不是祖峰上的空间都经过加固，那么整个空间都会崩碎掉。这就是超脱境高手之间气势的比拼。叶希文虽然不是超脱境的高手，但是却有着天元境护体，根本不惧他的气势压身。飞行门长老动了，只是一下子，一掌朝着叶希文拍了下去，千星霸掌，无边的星光从他的手掌之中激射了出来，一条一条编织成了一个大网，瞬间朝着叶希文碾压了下来。叶希文神情一凛，对于飞行门的千星霸掌，他如何会不知道，甚至他自己也会，但是他所知道的那些对人，对于千星霸掌的领悟，都远不及眼前这个长老的万一，是真正的恐怖，几乎无边无尽，让叶希文根本逃不开。那漫天的掌势无穷，要将他碾碎。叶希文正要出手反击，正要催动天元境，蓦地一只苍老的手从虚空之中伸了出来，却是云淡风轻的一抓，直接将那漫天的星光抓灭在了手掌之中，仿佛是什么不起眼的事情一般。紧接着这一只大手猛然间甩向了那个飞行门的长老，似慢时快，好像是过去了几个世纪一般。那飞行门长老只能是眼睁睁地看着那一只手掌猛地一下子拍到了自己的脸上。啪，又是一声响亮而清脆的耳光，是如此的突兀，一切来的都太突然了，所有人都没有想到竟然会有这样的变故。正要看到那飞行门的长老碾压叶希文，却不想被另外一只手当场甩了一个大巴掌。那飞行门的长老嘴角溢出鲜血，可怕的巨力轰进他的身体，仅仅就那么一下，就让他五脏六腑都要爆开一般，好不容易才压下了这股恐怖的力量。谁竟然敢袭击老夫？那飞行门长老大声喝道，目光瞬间瞥向了真武学府的那些超脱境高手之中。这个时候有理由出手，有能力出手的也就只有这些人了。脸上一个巨大的红印子根本无法短时间内消去，似乎是在嗤笑他的无知一般，让他的脸色顿时拉了下来。他动手的时候就在防备可能的来自真武学府的出手，但是没想到防备了，但是还是被人一巴掌打中了。